刚泡完，嘎嘎凉快，冰镇的。今儿咱们做一个香辣鱿鱼脖啊，这鱿鱼脖是海里的那种鱿鱼脖，用小米椒酱拌的。完了来了一个肉末辣白菜粉儿、土豆粉儿，还有没有思域？老毕了。先整口粉儿吧。这鱿鱼脖本来我进的是涮串的，但是凉拌也好吃。